26年3月1日，我终于在物流园等到了这台河北老板的宝马740。曾经象征着豪华的内饰，现在满是伤痕。发动机不仅到处漏油滴水，更让老板感到头疼的还是机油消耗过快的问题。不管去哪，后备箱总要准备2桶机油，随时备用着。老板这次找到我的主要目的，就是再次拯救这台陪他发家致富的第一辆车。作为当年落地100万的旗舰座驾，我也是丝毫不敢犹豫。于是我马不停蹄的就将它开回了翻新厂，立马用了2天时间对整车做了预检。报价单出来后，把我自己都吓了一跳，足足有5页之多。400多万呢，变到了再发回来吧，直接把老板吓得不修了。但大哥又考虑了2晚上，改变了主意。是好吧。于是我们第一时间对车辆的外观跟内饰制定了翻新方案。老板最终决定就按照原车效果进行1:1的翻新。质保协议书也发了，果断转了4个 W， 让我们开干吧。开始拆车。先将外观清洗干净，下元宝梁开始分解发动机。气门上很多积碳，老宝马的通病就是烧机油。为了极致的轻量化设计，螺丝都采用铝制的，不过代价就是这种螺丝非常容易断裂。后续的装配中需要全部换新。把片拉伤导致曲轴开裂。发动机拆完了，高压喷淋机清洗油泥。超声波深度清洁。日本3峰粗糙度测量仪测量发动机数据。发动机数控机床加工钢体。这台设备的数据会精确到小数点后3位，精度比你的头发丝还要细。现在开始复刻原厂存有网纹，数控航模。先用电脑编程好数据精度，全程自动化操作，无需人工干扰。发动机专用航模油。钢体加工完成，气门进行研磨修复，研磨钢盖气门口，使气门贴合度更紧密。发动机加工完成，现在开始组装。曲轴坏了，直接换个新的。螺丝断了，直接全换。测量全新的活塞进行安装。宝马专用工具安装正时，用它的目的就是为了正时螺丝可以按照原厂扭矩紧固。发动机搞定了，发电机拆开进行保养。安装发动机附件，保养启动机，里面特别脏，全部都要清洗干净。内部碳刷无法回弹，维修的意义不大，直接换新。
抹油增加润滑。翻新前后对比，合体车壳，开始翻新车漆。叶子板的腻子特别厚，先将它全部铲下来。全车进行打磨，凹凸不平的地方使用鹦鹉板金灰找平。这种工艺跟普通的黄色腻子做出来的效果可以说是大大不同。它自带环氧防锈成分，时间久了也不会鼓包。好的材料肯定会提高交付的标准性。开始喷涂巴斯夫鹦鹉水性漆，原厂色号比例调配。喷完的效果。开始翻新内饰，塑料件氧化脱漆，内饰板喷砂打磨，打磨前后对比，先喷底漆，再喷色漆翻新。磨损的按键激光雕刻，电脑编程图案。座椅原厂数据库下料，全自动精准定点裁皮。采用双压线以及冲压打孔工艺，内饰翻新好了。开始装车，清洗全车压条。这种压条里的缝隙最容易藏灰尘。清洗门护板，灯槽擦干净再安装。桃木上的划痕很多，非常掉档次，全部抛光一下再安装，这效果才透亮。机舱的卡扣全部换新，车漆抛光。历经1个多月，你还记得它原来的样子吗？当我通知老板来取车的这天，他见到车的第一句话就是：“你还真把它修得跟新车一样。”但其实对我而言，1个月修复的不仅是一台车，更是一段珍贵的回忆和背后的故事。